你知道日本拉面其实是中国人发明的吗？哪里？而且拉面最早还被称为支那面，这种带有歧视色彩的食物名称如何转变成日本人能接受的口味，甚至席卷全球，更登上米其林的殿堂。今天就让我介绍你所不知道的日本拉面历史。 Hello 各位 foodie， 我是 Liz。你是不是以为拉面是日本历史悠久的传统食物呢？其实现代拉面是在二次大战之后才逐渐普及至全日本，成为日本的国民美食，甚至在2016年登上米其林。在进入主题之前，先和大家说明在这一集节目里的重点哦。第一，日本拉面居然是中国人发明的。第二，支那面如何转化成拉面，最后红遍全日本。第三，首间获得米其林一星的拉面 Japanese Soba Noodles Tsuta如何将平民美食推到美食殿堂？接下来就让我们开始吧。嗨，大家，终于要来公布一个好消息，我的新书《栗子关键词二：美食教育饮食评论》登上各大电子书平台了。从实体书上市以来啊，一直收到很多私讯哦，观众会敲碗询问我电子书什么时候才要上架。不好意思，让各位久等了。即日起，在博客来、读墨、Kobo、瀑布、Google、MyBook、UDN、HiRead 都可以买到《栗子关键词二：美食教育饮食评论》的电子书，欢迎大家随身带着我的新书阅读，希望你们会喜欢。继续跟我在寻找的美食路上努力。日本拉面源自中国，你可能会觉得，Liz， 你是不是在乱讲啊？什么都中国人发明？其他以讹传讹的中国发明我不好说啦，但拉面这项绝对不是我乱讲。从日本拉面都用片假名拉面来称呼，就可以确定拉面是外来种。但你知道吗？在明治初期，日本人称呼这种中国人制作的面为支那面、支那荞麦、南京荞麦面、南京面、支那荞麦，是因为在当时习惯用南京、支那来代表中国，并没有入华的意思。荞麦则是日本人对面的代称，并不是指面是使用荞麦来制作。回顾日本面食发展的历史，是从中国传进日本。早在西元1488年，日本就出现了第一种中华面，叫做金代面。可以说500年前现代的拉面面体就已经出现了。然而我们熟悉的现代拉面特征，像是叉烧肉、豚骨汤等等以肉类为主的烹调方式，却一直到二战后才真正普及于民间。为什么呢？因为日本人有长达1200多年都是禁止吃牛、猪等等肉食的。5世纪佛教传入日本之后，逐渐在当地兴盛。西元675年，天武天皇颁布了禁止杀生肉食之诏。因此，即便日本与中国有密切的文化交流，中华料理吃肉又重油的料理方式，与日本千年来的饮食习惯不合。直到1853年，黑船来袭之后，正式打开了日本紧闭200年来的国门。作为开港地的横滨，更吸引来自广东省的中国人来到横滨山下町找工作。1897年，当地的华侨就超过2000人。这个时候，街头出现专卖广东人的柳面面摊。当时的柳面使用豚骨熬成咸味的汤头，没有任何的配料。然而，此时的日本人普遍还是不能接受猪腥味。即便明治天皇早在25年前就颁布肉食解禁令，甚至带头吃肉，但千年累积的饮食习惯怎么可能说改就改呢？为了迎合日本人的口味，有人开始将面食加入关东风味的酱油，试图盖过肉腥味，变成和风口味的面食开端。真正发明现代拉面的制法，必须要提到1910年由尾崎冠一先生开设的支那面屋浅草来来轩，被誉为是大众支那面的始祖。为了更贴近日本人的胃口，店内的广东厨师不断尝试符合日本人口味的烹调方式。考量到日本人喜欢清爽的汤头，厨师将猪骨与鸡骨熬制的汤从盐味改成关东的浓口酱油风味，并且添加了叉烧肉、笋干、葱花等等的配料，可以说是树立了东京酱油拉面的风格，因此也被称为日本拉面的原点。几乎是差不多同一时期，日本各大通商港口，例如长崎、札幌，也因为中国移民开始发展出各地的特色拉面。拉面真正普及日本全国，要从二战后说起。二次大战之后，从中国战场返国的日本人增加，把更多支那面的制法带回日本，带动了拉面屋台展店。再加上战后物资贫乏，相较于严格配给的稻米，面粉的管制并没有这么严格，而支那面相较于传统的日本荞麦面，有更高的脂肪与热量，饱足感、便宜、好吃，因此获得日本人的青睐，快速席卷日本。也是在战后，支那面的名称
逐渐转变为拉面。但究竟中华面食转化成日本拉面之后有哪些差异呢？在烹调上，中华面食着重配料或烹调方式来改变面食的口味，为了统一面条与配料的口感，使用软面较适合。但日本拉面则是承袭江户时代日本荞麦面的料理方式，钻研面条与酱汁的风味，配料摆放上也是延续江户时代荞麦面上制的概念。江户时代的荞麦面爱好者会在面条上摆放配料，借着配料的变换形成多样化的吃法。拉面的常见配料如海苔啊、名门卷鱼板也是起源于日本的荞麦面。那以拉面的汤头来区分，可以简单分成酱油系、豚骨系、盐味、味噌系、鸡白汤系，还有干拌式的油荞麦以及沾面等，共七种哦。从历史来看，酱油拉面可以说是拉面的起点，所以又被称之为中华拉面。因此走在街上，假如你看到招牌写着 Juka Soba，就可以猜想应该是酱油系拉面专卖店，因为汤头简单，不管是跟煎鱼、海鲜类还是鸡骨汤底都很合。每家店都有各自研发的独家汤底，做法简单，但是要好吃也不容易，因此也是老饕界评比一家餐厅功力时最常点的口味。那么豚骨拉面呢，则是九州的代表口味，因为受到中国广东省跟福建省的面食影响，使用豚骨熬制汤头，比较少使用鸡骨，口味比较重，吃法也比较豪迈，吸引许多年轻男性成为粉丝。如今拉面不再只是庶民小吃，2016年东京拉面店 Japanese Soba Noodles Tsuta 史无前例的摘下米其林一星，人气招牌酱油拉面首创把世界三大珍馐之一的珍贵黑松露加入酱油基底内，再冲入使用青森地鸡、洛克菌鸡还有蛤蜊、白肉鱼块一起熬煮的高汤，汤头清澈又充满有层次的香味。为什么能把拉面提升到不同的境界呢？这就要从创办人大西佑贵的人生故事开始说起了。大西佑贵从小出生在神奈川县的拉面世家，高中毕业后一度在爸爸开的七重之味之店 Mejiro 店里帮忙，在短暂累积了4年的学徒经验之后，大西佑贵陷入了烦恼，是该就这样继续继承父亲的衣钵，还是趁年轻的时候再尝试其他的行业。后来他下定决心离职上京，在东京的时尚业工作，因为担任采购工作的关系，有很多机会飞往海外，也因此意外接触到了国外的美食文化。从小就在家中餐饮业的熏陶之下，对和食文化非常熟悉的大西佑贵，发现欧美料理善于大胆使用各种香料，让他受到巨大的文化冲击。回头想起日本善于熬煮食材，逼出只味五妈米的高汤文化，忽然涌现灵感。他就在28岁的时候决定离开时尚界，重返父亲的拉面店帮忙，用欧美文化刺激过后的崭新观点，在拉面之路上重新修行。经过3年的研习，2012年，大西佑贵终于在东京朝鸭独立开设了自己的面店 Japanese Soba Noodles Tsuta。开业后，仍不断自我要求，菜单口味每天滚动式调整，将拉面视为艺术品，持续追求创新。在2年后，他把法式料理会用到的黑松露，结合纯日式的酱油，端出了一碗崭新的拉面。号称一端上桌就会冒出镇压全场的惊人香气，而此一东西合璧的创意口味，也让他在2016年创下日本拉面摘星的纪录，并且从2016年之后连年摘米其林星。而他透过黑松露当媒介，更把日本的高汤文化传递到全世界。摘星之后，他曾经在2017年进军台湾，分别在台北、台中展店。然而日本东京朝鸭店的总店却因为排队的人潮，导致周遭居民大量的投诉抗议。2019年，他选择撤出东京朝鸭，转往代代木区继续营业。不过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疫情的关系，2019年他搬到代代木区之后呢，就再也没有摘星了。2020年，租塔台湾也退出了台湾市场。而更不幸的是，2022年，大西佑贵因为急性心脏衰竭突然过世，享年43岁，一代传奇的拉面职人就此落幕。幸好现在 Japanese Soba Noodles Tsuta 依然在代代木区营业，更在2024年2月启动仅限会员才能体验的夜间服务，提供的菜单是大西佑贵在生前留下的传奇100种食谱，像是今年二月菜单就供应日西合并的创意拉面鹅肝味噌沾荞麦面，让大西佑贵的厨艺与精神传承下去。
所以我想问问大家，日本拉面里你最喜欢吃哪个口味呢？你会想要知道更多平民美食登上米其林的故事吗？把你的想法在下面留言区留言让我知道吧。好的，以上就是本集的内容，记得订阅栗子的美食家自学之路频道，开启小铃铛，锁定更多精彩的美食分享与评析，我们就下次见喽。